这个家电哈，真是买着买不着。俺家第一台的洗衣机用了将近有10年，没有出现过任何问题，它只是老化了。第二台洗衣机的话是用了不到3年，坏了。这是第3台洗衣机，现在目前出现了问题。你看一下，俺这一缸衣裳已经洗了将近4回了，洗了又洗，洗了又洗，继续启动，它就是不出来衣裳。还有就是，你看地上还会漏水，不光这儿漏，这儿也会漏。咱也不知道从哪漏的，俺查看一下俺的那个什么下水道那地方，那块是没有水的，它从旁边会漏流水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，你看它但凡是洗衣裳的时候啊，它这旁边都会出现那个洗衣液的那个膜出来的，搁到那个了，上面这个漆的话都已经可以腐蚀掉了。俺这一台洗衣机已经大修过4回了，这一回还没给打电话来修了。我在想，白修了换个洗衣机吧。换。你看都光这样大修几回，大修能咋弄呢？那千把人来都在。那谁知道啊？那再换个什么牌子呢？我看你给咱3婶买那个洗衣液用了有将近10来年了吧？西门子。还怪好的。要不得咱去了解一下那个牌子。中啊。哎，光换洗衣机的千烦人。我看咱这一缸能不能洗1天的？咱搁这儿。恁家洗衣都用多长时间了？俺家这个买出来不便宜，4200块钱了呀。现在的洗衣机还真是越做越贵，越做越智能，功能也越多，反而出现的问题也就多了。是的，只是叫人百思不得其解。要捧着被子晒吧？晒呗。走。走。养活一个胖儿的好处就是它盖的比较薄，来，就一个豆豆被。不过的话，它下面是铺了2个。哎呀，我这个真的好贵呗。我们挑我的被子呗。对呀，你个兔儿晒被子呀。哇，哎娘嘞，这被子真沉！123，啊，嘿。这真不是我虚，这2个被子有20多斤，加上这个30多斤的被子。应该拉了，那边管晒什么？这被子应该晒不下。把这个拉长拿走才能晒被子哈。我买的这个钩子也到了。别，扎过松了这几样。又买了20个，应该够了。这样一出来都愿晒被子，这个晒这边都可以了。说不修了，但是又联系了售后哈。刚才过来一下，他从这个段里面掏出来点东西，这个的话好像是那个防蚊贴，不知道是衣裳上的，这个是皮筋儿，这个的话就是卡子。这应该都是平常洗衣裳时候没有套不带的。对。然后卡到这个里面，但卡这里面也不至于两边会给它漏水出来吧？那肯定不会，对吧？然后这个问题的话，刚才他给这时候这个地方擦的干净的，没有一点这个白的，但是这才走多会儿，有10分钟。有。那是上面的印儿又出来了。他非得是从这个地方流出来的水，我也不知道到底是什么情况。他非得给俺换一个什么零件，还有上一次他给俺换那个8月份换那个零件，所以这一次也重新再换一个新的。因为他那个售后保1年嘛，所以再换一个，那就等下次来换吧，等到零件再发。那等他换了看看了呗。其实俺第一个洗衣机用的将近10年的那一个洗衣机也是海尔这个牌子的，是的。这一次这个也是个牌子，所以电器还是家电，它就属于能买着买不着。你买的你挑的好了，它给我用个10来年；你要挑的不好了，2、3年就完成了。你说那咱不是再买一个吧？这个给咱妈用，中。就这个修好给咱妈用，再买个新的搁这哈咱用，中啊？怎么样？可以。怎么样？你这样家长都是几个洗衣机，咱家都在用。我买个3个桶的。拖地吗？拖上。好好拖干净。好吧。俺后面都有颜色，真防我。好好干啊！这以后娶儿媳妇不愁了。看你那里啥样？在那儿才几岁？都那亲戚，你看。给你找媳妇，找老婆子的给你。要不要？哦，还没长大的吗？
俺两个闺女话去学英语去了哈，俺给家周儿还没有事儿，说的去看洗衣机。姐妹们，那你家用的都是什么品牌的洗衣机啊？俺去瞅瞅看看去，几个不买，咱先去看。咱城里有西门子的呗？那谁走去瞅瞅呗？带你进城吗？好，不学英语，怪带，光带着出去玩。是的。妈，进城啦？进城哪去？进城买洗衣机去的。哪还买洗衣机？那个坏了。给你洗。给你洗。